嗨，朋友们，大家好，我是老狼。大家有没有见过好几十个全部是千万级别的土豪聚在一起喝酒是什么场景？昨天的话是我们福建老乡叶耀建他老妈60岁生日，在他班海的胶地就举办了这个寿宴，邀请了附近的这些胶地老板，还有其他行业的一些朋友。我仔细看了一下，基本上来的这些人，如果说按这边投资的这个规模来算的话，应该平均每个人随随便便都超1000万以上。所以这一期视频的话，就带大家看一看这一群都是千万级别的土豪聚在一起喝酒是什么情况。我们胶地离他的胶地有100多公里，所以我们中午在珍珠棉厂吃完饭就出发了。这个是接近胶地里的一个村庄，然后这里是进他们胶地的一段泥巴路，雨季他们还没修。哎呦，到地方了，我们应该算是最早到达这里的，现在这里都还没有停几辆车。老爷，好久不见，好久不见。这个地方很爽哦，地这么平，我还是第一次来。哎，你下多少？啊，大主厨啊，搞了这么多菜啊！哇，来来来来，给你拍一下大厨。这是什么？油炸肉啊。那个荔枝肉啊，荔枝肉的，也没有一刀一下来了，我一刀没有。我尝一个，大厨，大罐子，把手上的一碟全部都输完了。可以，你把那干了多少？帮我拍一个那个我不地呀，表弟呀，这个给我拍一个他这个给我拍一下。就是拍你还是拍他们？拍他，拍给他看。就是今天晚上的是吧？好，我妈说拍一下，她放家里面看一下。是一样吧？一样的，一样的，一样吗？还说一样的，一样的。有少的。我有这种问题吗？这样就可以了。都拍了。网络不好哦。老狼的视频哦。是啊，经常看哦，要点赞哦，肯定有点赞啊。来，生日快乐，身体健康，身体健康，大家发财，明年一定要发大财，万寿万年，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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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认识什么？还有。我跟你老爸认识的比认识你还早。我还在那里做呢，刚才还做呢。回来过以后没煮，他说今天晚上。你搞那么多冰块，你怎么去开车？这个都没电。我说你还要陪老板多喝点，到时候再交给你。要不要？
我今天从外江过来也是，我花了一个小时从三江就到这里。哦，大师兄嘛，老大不认同。我的，我真的一路走。然后掉了。我天天点饭是吧？点，我天天点，天天去点的你。我天天都背起了。天天背你的气度啊！天天背他们气度啊！那这边有什么提议？说提议还要见说吗？迟早有一天我们点派要光明正大，那不过了，过了。点派那就过了。没有，没有，没有，没有。你看我师傅早了，你师傅今天跑到这里。我说你。再来一个，就你们的气氛最好。上海村长，一个村长，一个副村长嘛。上海村长这边。哈哈哈哈哈。哎呀，好啊，好啊。儿子，好啊，这个儿子你在上海这边。这个峰哥也是在那个就在我河对面，也是嘛。这里是逆光拍出来是黑的。今天这个菜做得很好哦，你辛苦了。说两句哈。感谢各位，感谢各位。哎，喂，感谢你，谢谢。哎，我早点哦，我要去早点。好，继续啊！祝身体健康，万事如意，寿比南山。好，知道，知道，身体健康啊！身体健康是最大的福。我俩不离不离不离。感谢，太谢谢了哈，阿姨，阿姨，对，啊。